你看我这衣服脏脏又皱皱的，可是家里的洗衣机坏掉了，你可不可以帮我跟隔壁邻居借洗衣机啊？啊，不会自己洗哦，我上班很累哎。可是我还有一大堆的作业，然后明天还有一大堆的考试，如果我还自己洗它的话，这样我今天不是就不用睡觉了吗？妈，我也知道你很累啊，可是拜托嘛，帮我跟隔壁邻居借一下啦，拜托。哦，好啦，那你一样回答我一个问题，我就帮你洗。真的吗？太好了！有鸟在树上唱 rap， 猜一个字。有鸟在树上唱 rap， 我想一想哦。是灶吗？灶，那个灶。就灶一起灶。哦，不是啦，不是那个灶啦，很笨呢。那是什么？桑树的桑。桑？为什么？因为我知道了，是不是因为木上面有3个又？就叫你多读点书吧，给我吧，我拿去洗衣机。谢谢妈。对了，妈，我的鞋子也有点脏哎，可不可以？你不要靠近我，很臭。也还好啊。我闻到味道了。好了，就顺便一起拿去洗嘛。哦，好了，好臭哦！你到底是？让我们欢迎下一组的表演——洗衣机。洗衣机穿着一身褪色塑料亚克力，坐在阳台上，手扇风吹雨淋。电视机，孩子们目光都以它为中心，黑色简约外形多适合客厅。就算是吹风机，有流行外形，听闻着水声响调不亲密。滚动的电唱机，身为普通机，你压力就不低，谁也都感受合理。拿着洗衣机，从没有主题曲，只有风声回声，让人不想接近。从来没有一句的怨言，你有多少家东西？同岁同是全新，却知道颤抖的身体。多少年的学着也却在时间一眨眼过去，伤了自己却依然尽力孤独勇敢洗衣机。欧洲镜头带着书卷贵族机，孩子都长大了，爱围着它很难停。洗衣机一直以来主要很大没心机，它的唯一关心是何时放弃。三十一天地，那天关电机，在我心里发现和爱情，伤的肚子里，旧的背景里，为了多少失眠。失眠的心，我拿着洗衣机，从全部回到洗，洗过多少四季，然后再与世纪。所有天气都住在屋檐下，不被风吹雨淋，只有那孤独的守在阳台角落的无心。多少年的旋转也却在时间一眨眼过去，伤了自己却依然尽力孤独。洗衣机，突然有点好想要把那衣服放进洗衣机，才发现了它早就坏了，只是舍
的关心。奇怪是谁一直记起了我闯得过的故你？这一来原来我衣服全部都是妈妈洗，从来没有一句的怨言，你有多少在游戏？一切总是全心，有权利知道战斗的世界。草地盘旋转又旋转，时间一眨眼过去，藏起了妈妈，一直是我无声喜剧。才发现了他的皱纹是无法偿还的结局。才发现了他的背影是无法释怀的风景。